法想象画面星盲症。全球 2.5% 人无法创造脑内画面。星盲症，一片脑海空白。有些人无法在脑海中想象事物，这就是星盲症。当他们闭上眼睛试图想象某件事时，他们的大脑一片空白。这是一个罕见的现象，但在全球约有 2.5% 的人口中存在。尼尔·尼尔·肯莫尔，44岁，英国居民，是一位患有星盲症的患者。他回忆说，他曾试图想象羊跳过农场栏杆的画面，但他闭上眼睛后，什么画面都无法浮现，甚至是他家人的脸。尼尔通常会避开那些描写景象的书籍，因为这对他来说毫无意义。卡特姆，前皮克斯和迪士尼动画工作室总裁，也患有星盲症。他第一次意识到自己无法在脑中创造画面是在尝试冥想时，试图想象一颗星球。然而，他发现自己一片空白。卡特姆回家后尝试了一星期，但仍然无法在脑海中看到那颗星球。全球约 2.5% 的人患有星盲症。这一现象首次被提出是在1880年。然而，直到最近，科学家才开始深入研究这一疾病。2015年，英国埃克塞特大学的教授亚当·塞曼和其团队对21名无法进行视觉想象的患者进行了研究。研究发现，这些人虽然在清醒和睡眠时会有图像闪回的情况，但他们无法根据指令创建想象。相反，他们在数学、逻辑和语言方面表现出更高的能力。那么，什么是星盲症？这是一种无法在脑海中进行想象的状况。当人们尝试想象时，他们的大脑虚空一片，无法呈现出视觉图像。相反，他们只能使用词汇和抽象概念来描述事物，无法看到画面。研究表明，一个人的视觉皮层的大小与他们的视觉想象能力有关。这一发现为科学家提供了改进视觉星象能力的可能性，这对改善记忆、增强同理心，甚至开发新的上瘾和心理焦虑治疗方法具有重要价值。然而，尽管这一疾病对于患者来说是一个挑战，但它也为我们提供了机会，以更深入的了解和探究人类的思维方式，并开发新的方法来改进视觉星象能力。星盲症是一个引人入胜的领域，对于神经科学和心理学的研究来说，有着广阔的前景。无论是挑战还是优势，这一疾病都在帮助我们更好地理解人类的思维方式。喜欢我们的内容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